國家衛健委高級別專家組組長鍾南山話：境外輸入病例造成疫情再次爆發嘅機會唔大。每個人都有很強的自我保護的作用，啊，比如說，戴口罩啊，或者說講話，這個交往保持距離啊。同時呢，一旦有些發燒有什麼的，很快就去報告或者去接受診斷。所以只要是一出現的話，他就隔離。所以这样的情况出现大爆发的可能性比较低，所以我的看法呢，社区的传播危险性肯定存在，但是在我们中国第二波出现大爆发的几率很小。鍾南山接受《人民日報》專訪的時候又說，內地進入疫情第二階段，而一些主要國家仍然處於大爆發的第一階段，意味著人傳人的機率非常高，目前未是時候除口罩，但是在疫情不嚴重或者人少的場所未必需要戴。他又預計還需要兩個禮拜全球疫情先到拐點。